To start the electric arc furnace process, recycled steel scrap or other iron-rich raw materials are charged into the furnace along with slag-forming materials. Next, 3 large graphite electrodes send high-powered electric arcs through the scrap, generating temperatures up to 3,000 degrees Fahrenheit. At this temperature, the iron-rich raw materials melt into liquid steel, and a protective slag layer is formed. Once the steel has been completely melted, it is tapped into a ladle for further processing, and the excess slag is poured off in preparation for the next heat. EAFs are very popular when building new steel facilities because of their small size, lower cost, and reduced environmental impact. 电炉炼钢 （Electric Furnace Steelmaking） 电炉炼钢是一种利用电能加热和融化金属的炼钢技术。与传统转炉炼钢 （BOF） 相比，电炉炼钢主要是电葫芦 （EAF） 更环保、灵活性更高，且可大量使用废钢资源，有助于碳减排。电葫芦 （EAF） 原理透过电极产生电弧，融化废钢或直接还原铁 （Dri）。主要原料废钢，直接还原铁 （Dri） 铁合金。用途与优势可生产特殊钢与合金钢，高度灵活，随时可开启或关闭低碳排，符合环保趋势。应用产业建筑钢筋、型钢、特殊钢、不锈钢、工具钢。感应炉 （AF） 原理透过电磁感应加热融化金属，主要原料高品质废钢、铁合金。用途与优势：能效高，污染少，适合小规模生产，产品纯度高，适合精密铸件。应用产业：精密机械、小型铸造厂、不锈钢制造。电葫芦 EAF 的优势：环保低碳，减少抠排放。以废钢为主原料，碳排放比转炉炼钢低75%以上。若使用绿电、风能、太阳能或氢能还原铁 HB， 可进一步减少碳足迹。灵活生产，可随时开关。EAF 不需要连续运行，可根据市场需求灵活调整产能，适合小批量、多品种生产，不像高炉或转炉需长时间运作。可生产高合金钢、不锈钢。EAF 适合生产特殊钢种，如不锈钢、工具钢、高强度钢，用于航太、汽车、能源等领域，建设成本较低。EAF 厂的投资成本约为转炉炼钢的50%到70%，适合中小型钢厂发展。电葫芦 EAF 的劣势：对电力需求大，每吨钢需400到600千瓦 H， 电价变动会影响生产成本，尤其在电价较高的地区，生产效率较低，每炉冶炼时间约50到90分钟，相比转炉30到50分钟较慢，单炉产量较少，不适合大规模连续生产。废钢品质影响钢水纯度，废钢可能含有杂质，如铜、氧、铅，影响成品钢品质。需要额外精炼处理，如 LF 精炼炉，不适合超低碳钢与高端汽车板材。EAF 难以生产极低碳钢，如 F 钢，高品质板材仍以转炉为主。感应炉 EAF 主要利用电磁感应产生涡电流，融化金属。感应炉 EAF 的优势：设备简单，能耗低，投资成本较低，适合小型钢厂或铸造厂。产品纯净度高，适合生产不锈钢、合金钢、精密铸件。感应炉 EAF 的劣势：无法精炼，难去除杂质如磷、硫，产品品质受限。单炉产量小，不适合大规模钢铁生产。电葫芦 EAF vs 转炉 BOF 比较表：原料：电葫芦 EAF 以废钢为主，搭配 Dri HB。转炉 BOF 高炉铁水加废钢。主要能源：电葫芦 EAF 电能、电弧；转炉 BOF 氧气吹炼。碳排放：电葫芦 EAF 低，废钢回收利用；转炉 BOF 高，焦炭燃烧。灵活性：电葫芦 EAF 高，可随时启动；转炉 BOF 低，需连续运行。生产成本：电葫芦 EAF 受电价影响大，转炉 BOF 受焦炭、铁矿石价格影响。适合产品：电葫芦 EAF 建筑钢筋、型钢、特殊钢；转炉 BOF 高品质板材，大规模生产钢。结论：电炉炼钢 EAF 是现代钢铁业减碳的重要方向。
特别是 IF 搭配绿电或氢能还原铁 HB， 可实现低碳炼钢。IF 适合生产长材、钢筋、型钢与高附加值钢材、不锈钢、工具钢，但在高品质汽车板材领域仍不如转炉。感应炉 IF 适合小型钢厂或精密铸造业，但难以大规模量产。未来趋势，电弧炉 IF 加氢能 H2 加再生能源成为低碳钢铁的关键技术。以上影音介绍说明仅代表个人观点，供大家学习交流，不代表公众意见。